后来继续震动的消息，来看国民党甲民众党所提案的单迄条总统赖清德列入到立法院会今仔日的议程，相关的时间表嘛已经排定，明年的1月2日到2日要来召开到审查会，邀请被单迄人赖清德到院说明。5月19。赖总统就任2周年进前，要记名来投票。另外，针对着明年度的总预算案，还阁卡伫立法院，总统是讲重话，痛骂在野党。如果立法院没有办法如期审查中央政府总预算的话，不要再跟人家谈什么宪政。明年度总预算案阁调至立法院听诉委员会，总统赖清德批评讲在野定名是恶意的造谣。一个违法的预算要强迫国会，来一起当共犯，我想这些加派给他多少？应该要赶快来这一个执行这个预算的审查，这是立法委员的这个责任，也是立法委员的这个义务。希望赶紧复委审查，国民党讲这是执政党先带头继续执行立法院通过法律案，若要提出总统赖清德单迄案，更加公布相关的时程。明年1月14到15举办公听会，邀请7名专家学者，由各党派推派代表参加。所以伫1月2日召开审查会，邀请被单迄人赖清德到立法院说明15分钟，并接受立委的询问。最后的表决日定伫5月19，选伫赖清德就任2周年的前夕进行记名投票。蓝白联手共同启动总统弹劾案的本质，就是拿神圣的宪法行为来作为他们政治动员或是后续选举动员的伎俩。调野火车对弄战线扭转到明年中，若是赖清德无到立法院说明，就由立委自行发言。赖清德总统如果胆子不够，或是勇气不足，他不想来的话，我想也在不意外当中。但是还是希望赖清德总统今天有勇气一点，来面对国会。调野现前的对决态度是愈来愈硬。Hello， 大家好，我是林文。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